大哥，哎，今个吃啥？小一的吃鳝鱼炒鸡儿。鳝鱼炒鸡儿。哎，好，那咱开始吧。哦。小伙了，好，我来了。大哥，你在干啥？这啥？啥学下的？大哥，你这学？对，温柔点干，好吧？嗯，学会没？学会了。啊。我的天，那在学校马上没有了。就这花胡子慢慢的。我的天，越学越厚，你咋弄？你刮吧，大哥。你刮吧，你别学了。你这学门这那么大一个山药子，你学的没多少嘞。对。你这个我怕你再学，咱今个吃不上。刮，哎。这刮没咱学这个好看。你关键你那学的，你这学的没有来嘛是的。好嘞。说不好说了，刮的。对。太温柔了。就是滑的。转不住。好了。谢谢。哦。哎，大哥，你吃啥干啥？行嘞。中这丸子，拌白糖也管吃。这拌白糖也管吃吗？酒烧油。好。哎呦。
水能干净啊，大哥。想想喝这个。不，大哥，你这个咋戴帽子了？啊？不是长穗子了，你看。你这咋剃光头了？咋回事啊？这伤风了，听说是喝墨药。那你这头发得好长时间才能长出来？语言，吃完了。给多啊？多啊？多妈听着声嘞。可以这放了呗。我收到的。好。少对点哦，大哥。好。我给他妹妹的我把手开了的啊。我的天！大哥，你这不是炒小鸡了？你这叫对啥？叫化鸡。叫化鸡。这不洗了吗？咦，别吃了，大哥，马上让你吃完了。嘿，啊？甜的很。这是包的。这烟的好看些，那个烟的好看。咋不切切？啊？大哥，这辣椒不是一开始割吗？忘了割了，再割好看些。看到了，这出来，我给他叫。好吓人，好吓。对，我让多少吃啊？快吃吧。给好了吧？好了。这大伙吃饭，我明天多着这个。我快上学了，你就才1个月就上学了。刚吃，王妈。好吃。好，过口吧。好好吃呀！吃什么？